你家的空调是不是制冷正常，制热效果比较差？其实我告诉你什么原因。因为的话，我们冬天的环境温度一般是0摄氏度，夏天的环境温度一般是35摄氏度。那么呢，不管冬天还是夏天，我们房间的一个目标温度如果能达到25摄氏度，是一个很 OK、很舒适的一个温度。夏天空调的负荷是10摄氏度，就是它能把35度降到25度，就很舒适很 OK 了，所以说就是10摄氏度。那么冬天空调的一个负荷温度是25摄氏度，因为的话，你个环境温度如果按0度来说，你要让它加热到25度，那么呢它就上升到25度，所以说是25摄氏度。所以这个25摄氏度和10摄氏度就有很大的区别。制热的话，它是相差25度；制冷的话就相差10度。所以同一台空调就会出现夏天制冷效果正常，冬天制热效果不行。谢谢老铁们，老铁们喜欢的话关注加点赞，评论区留言。